你看你这样笑起来，不是块木头脸，特别好看，多笑笑。没想到后池如此不顾性命，硬闯朝圣殿，还是晚了景昭一步。那日听闻母后去往朝圣殿，我实在放心不下，这才把青木交给了昭儿。未料到竟发生此事，我是既心疼昭儿，亦不想看到青木陷入两难的境地。你心疼妹妹，我还心疼后池呢。我自是知道这一身灵根俱废的后果，可景昭这手段着实令人不齿。现在这龙丹青木还也不是，留也不是，这世间唯有感情之事不可强求，景昭为何不懂？二殿下可有心事？此话怎讲？你心情好的时候呢，便会唤我凤染；心情不好的时候，便唤我上君。跟我一样，心里有事藏不住。想不到凤染上君对在下观察如此入微。我那是因为看你救过我性命，礼尚往来，礼尚往来。凤染乃是儿臣忠义之人，儿臣今日不敢相让，也不能相让。我和他之间有的是血海深仇，而你偏偏喜欢他。你看你这样笑起来，不是块木头脸，特别好看，多笑笑。谢谢。谢什么呀？咱们两个是好朋友，好朋友，来，喝。凤然，你何时才会知道，我就是你当年救的那个少年呢？